们来试一下玩法二。玩法二就是把拼图全部打散，朝正面朝上，然后拼出来3种不同的车了。拼了有护车、警车，还有云机车。接下来你拿的什么？这是什么？飞机。飞机。那你可以找到飞机的机尾吗？飞机的机尾在什么地方？有点难度哦。我跑到你的脚下面去了，找到了，这样就完成了，很好。还有一些。还有一些，你可以再拼一个吗？我还要努力工作一下。哦，你要努力工作一下。这是砂石车，再来是垃圾车吗？还是吊车？吊车。可是有点反过来的一些。你觉得它对吗？不对的。好像不太对耶，它颜色都是车子的车体颜色都是橘色，可是它好像不是组在一起的哦，你好像拼错了哦。你仔细看一下外框。那我知道了。它的外框是绿色的。我知道。答对了，好厉害哦，终于拼出来了。还有一些，还有一些。好，还有一些。然后现在拼的是什么？挖土机，对不对 ？Oops。所以你除了看它的图片以外，你还可以看它的外框的颜色。然后你也可以，如果你认得 A B C D 的话，你也看上面 A B C D 的字母，这样可以帮助你把它拼出来。你现在拿的是云梯车吗？耶，又成功一个了，加油！剩下几组？这边还有几组？谢谢。救护车上面有写119，你要把它对齐，是不是？好，很好。再来呢？再来拿的是轮船，或是船。这是船头、船身，还有船尾，把它拼起来，好，完成了。还有火车。没错，它就是火车。耶！火车头，我们好像少了一个还是全部都拼完了？好像少了一个，少了什么？你刚刚拼错的那个吊车，对不对？耶！全部完成了，小咪好厉害哟！